先给我饿死鬼！我们坐家门口，真是闹了饥荒了，这种感觉。我不知道你们大学时候出去吃自助餐是不是这样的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戴戴。今天呢，我们约了朋友一起去吃上一个日料自助。我们今天的目标是什么？目标呢，就是把刺身还有鹅肝吃到饱，能吃多少算多少。那你话不多说，走吧。那你就搜可爱的鹅，那你得关注我们啊，我们自己花钱来吃，你待会儿给我点个赞啊。他们家价位呢有388、588，还有888。我们点了最便宜的388，已经是我的极限了。我们再接受它更贵了。它按道理就是你388是不能做包间的，是。但因为我们不是拿这个相机嘛，现在这店啊都真太会来事儿了。一看我们拿相机，本来说不能做包间的，我把相机这样，我这样一举，他说可以的，那我给你们协调一下。我们点的第一波菜基本上已经全部都上来了。来，大家先重点看一下这个区域啊，这一块我们称它为鹅肝开会区域，我们点了一些鹅肝，还有鹅肝寿司，还有刺身，点了一堆三文鱼、海胆，还有一些甜虾。这边呢就是一些焗龙虾，还有一些熟食。反正今天主要就是来吃鹅肝跟三文鱼的，是不是？对的。先来炫一些三文鱼，这是三文鱼是吧？你是不是已经激动的糊涂了？鹅肝。但它这个鹅肝今天这个面包片有点烤得太干了，而且鹅肝稍微有一点点小。你说脂肪肝这个东西啊，长在人身上你就头大的不行，长在鹅身上咋就这么香呢？好香，因为它吃出来是那种油脂爆棚，然后配合着面包片的脆，还有上面蓝莓酱那个酸甜，就非常好吃。但我觉得它面包片烤的有点太干了，有点像馍片的感觉。这个是鹅肝寿司，是紫菜包着米饭，还有鹅肝。这个我们就只点了6个，因为它毕竟有饭，咱吃自助才吃饭呢，是不是？哇，好肥，油油润润的。芝士焗龙虾，上面好多芝士，我吃了啊，你也吃吗？你在？谢谢你给我一个头，那也能吃啊。Q Q 弹弹的，它是就每个人只能限点半个，有点寒，我觉得。寒。我跟你说，鹅肝开完会就该刺身开会了。有没有不吃生食的伙计？其实可以尝试一下。肥美，鲜糯。金枪鱼，今天金枪鱼油脂好细，我觉得他们家的品质啊，就是不稳，对，非常不稳，非常不稳，极其不稳。因为我们来说好几次，就有几次就会觉得好好吃，有一次就觉得差一点，今天来拿上就觉得又不错。388的海胆也是限量的，但它这个海胆的颜色啊，看着真的是非常的暗沉，就是感觉像是我3天没睡熬过夜的脸，就是跟我的脸一样暗沉。但我们上次来问的时候，人家说这是冬季的海胆，它就是这样，品种不一样，咱也不懂，因为毕竟也没有吃太多，对吧？胡削了，不新鲜都不新鲜嘛，给我也拿个学学嘛，你让我干啃呀，是不是？学学。就完全没有海胆的鲜甜，就一股消毒水的味道。我感觉我好像在地上拾了一个蜗牛吃嘴里了。我刚才吃的那个可能是吧？这很燃，太腥了。这个好像没有那么暗沉，这个看着就像是1天没熬夜的感觉。你尝一下这个1天没熬夜的。不行，还是地上拾上蜗牛的感觉。我感觉海胆这个东西啊，我还是有点吃不来。来，给你转过去，我们大白宽妹子又开始吃三文鱼了，真的好能炫，还少吃点生食吧，你这吃这么多，我都有点操心。别跟我们来的时候好好的，回去之后拉肚子。西京鳕鱼烧，它应该是蝶鱼，不是鳕鱼，因为银鳕鱼是很贵的，这个我也能理解，但我建议他还是改个名字，咱有啥是啥嘛，是不是？你好烦呀！因为我不介意它是蝶鱼还是鳕鱼啊，只要好吃就行。对。那边肉超级嫩，而且皮烤的特别的酥。我觉得它这种就像是刷过蜂蜜烤的一样，你吃的是那种甜滋滋的感觉。我喜欢这个，我还是喜欢甜虾。哎，你看它这个甜虾这次全部都是爆籽儿的。
他家甜虾每次来都很好吃，都巨好吃，甜甜糯糯。它吃到你嘴边是那种黏到拉丝的感觉。哇，鹅肝开会！哇，这次鹅肝开的好好。谢谢。叮叮。非常好吃，快吃热吃，是热的，特别热。我们朋友已经开始解裤带了。特别肥块，看一下吧。所以如果来吃自助，你觉得他品控不行的话，你就跟他及时讲，说，对，就要不要大家不要不好意思，咱花钱咱有什么不好意思的，对不对？想要什么就要什么，有什么要求就要提，知道吧？啊，我感觉我又可以了。都不够干杯了。这个是我们来吃自助的原因，因为你每次在外边单点鹅肝的话，它一份就得88块钱，很贵。 88都算便宜的，基本上都100多。是，但你要是吃自助的话，它就会不限量，想吃多少点吧。这种单点的也是鸭肝吗？是鹅肝。但我觉得味道差不太多，毕竟这个可以无限吃吗？鸭和鹅都亲戚嘛，可不是吗？好了，开始解扣子了。刚刚是解皮带了，是不是？刚开始解扣，现在是拉拉链。刚刚是解扣子，现在是拉拉链。就我们上大学的时候，我们宿舍其他朋友其实都知道我喜欢他，就只有他不知道。他到了大4我跟他表白的时候才知道的。然后当时我们宿舍其他女生和他一起出去玩，我就会让就是跟他一起玩的女生说，拍2张俄罗斯的照片看看吧。然后他们就会有传一些照片，这是对面这个人，我当时还给他发了红包呢。真的。就你们去台湾的时候，谁给我发照片，我给谁发红包，再来一张，买呢，知道不？你跟明星一样，我贼后悔没有多拍点。出明星周边了是吧？那我们今天这期视频呢，到这要吃完了，到这就要结束了啊。然后准备跟我们朋有友在俄斯现在已经开始犯那个昏了，就是吃饱了之后就困了，知道吧？发那个犯晕，他现在马上就要睡着了。我们今天其实主要还就是吃了一些刺身跟鹅肝，其他东西没太吃。对啊，主要是啥？主要是咱这个胃容量就那么大，吃不了多少。敬大家一个这个土瓶蒸，干杯！希望大家新的一年红红火火。下一期就出片子，哎呀，期待一下吧。还有什么问题的话，你可以在俄斯那个动态里边留言一下，好不好？我们会看到的。拜拜。